陛下。爱妃，这些年，我对不住你。不，陛下这些年为国事操劳，上对得起苍天，下对得起黎民，也便对得起言语了。我对不住你。吾王陛下，银匣子已按您的吩咐铸成。好，我死后，将我的心丸处盛在匣中，一同入葬。陛下，陛下，陛下！陛下驾崩！这里的土质不太一样。快闪开！是墓室入口，快去叫沈教授过来。喂，沈宁，是你吗？沈宁，是我，你小点声。我们找到了，沈宁，我们找到稷山大墓的主墓入口了。并列的3个墓室全都打开了。我要下班了，如果是工作，明天直接来检测中心找我。发掘工作进行了快2年，终于有成果了。简明，恭喜你。单主任早。小雪早啊。单主任，这儿有2份报告需要您签字。好。全部要检测的都在这儿了。这小子什么时候才能学会稳重？这么大箱子搁到墙角去，碍事儿。好。拜托啊，1周之内把鉴定结果做出来吧，好不好？沈先生，我们是国家指定的检测单位，并不是你们考古队专属的。其他重要的工作，不论你们这个发掘到底有多少重要价值，都必须按照规定，依照先后顺序进行检测。单宁，我知道物质鉴定你是权威，你很忙，可是看在咱俩深厚的感情上，就不能给点照顾啊？单先明，我们已经分手1年了。可是1周以后来拿结果吧。单宁，太感谢了。那个现场还有好多事儿要做，我就不打扰你了，我先走了。看来这周又不用按时下班了。
奇怪，明明是我亲手做的检测，但是这个成分……喂，严明，申宁，报告出来了，有些地方很奇怪，我今晚拿去给你吧。好啊，来我家吃饭吧。你想吃什么？不必了，我会吃过饭再去。申宁，你来了，快进来。还比较整齐吧？哼，一看就是刚才急匆匆收拾过。这个好了，你的脏乱习惯我早在同居那2年里了解得彻彻底底，所以你现在也不用这样，说正事儿吧。你先看看，有些东西很奇怪。怎么会这样啊？成分不对啊！我原本以为这3号墓室里是殉葬的人。你看图纸上这几个墓室的分布，1号墓是主墓，墓室的主人就是大约2000年前在这里的一个国家卢真国的国王，他叫资睢。墓室里有大量的随葬品。2号墓室规模仅次于主墓室，从壁画和铭文看，应该就是资睢的王妃。可关键就是这个3号墓室啊，在主墓的旁边，位置相当的暧昧。一般说这个位置上，要么就是资睢的爱妾，要么就是他的近臣。但是，有什么问题吗？从身份上来说，应该都不可能。为什么？因为这里，你看，就是这个墓室，我们只发现了一具棺木，并且是只有棺没有椁的棺木，而且墓室里空空荡荡，既没有壁画，也没有任何随葬品。会不会是被盗过？不，没有任何被盗的痕迹，一切都保存得很完整。再结合报告里，那4号待见物，应该就是从这个棺木里取出的黑色物质。这种物质在尸骨和尸骨下的布料上都有。我们原以为这个3号墓室的主人是殉葬的祭品，而黑色是由于生前被迫喝下了砷类的毒药造成的。但检测结果却不是砷，是银，氧化银。如果是砷化物，一定会渗透进骨骼，你们不会只在表面提取到。这个明显是银被涂抹在表面，最后氧化形成了氧化银，在有机组织被分解后，直接沉积在了骨骼和布料上。为什么会是银呢？那还有这个17号待见物，竟然是器官残留物。这个17号待见物是从主墓室主人身边的一个银质盒子里提取的，没想到竟然放的是器官。卢城国应该没有像古埃及那样把内脏取出来单独存放的习惯啊。这我就不知道了，目前还不清楚是什么器官，也许有什么特殊含义吧。应该是心脏。你怎么知道？盒子上有铭文。来书房，现场的照片在我的电脑里。这个就是盛着17号待见物的银盒子，盒子上铭文的意思是：当你最后凝视我的那一刻，我已经把心交给你带走。我已经把心交给了你带走。替我去找人打一只银匣子。陛下若是要盛什么东西，宫中已有各类银匣。此银匣要8寸见方，上面替我注上几个字：当你最后凝视我的那一刻，我已经把心交给你带走。陛下珍重，我这就去办。
现场的照片全部存在这个文件夹里。这是什么？哦，这是墓室里的壁画和铭文。1号墓室里都是些歌颂君主功绩的东西，下面都是2号墓室的，没有铭文，文字也很少，基本都是壁画，大概就是画了王妃出嫁的整个过程。为什么是出嫁的经过？这个王妃应该是别的国家的公主什么的，所以出嫁的仪式既象征了她尊贵的身份，又可以显示当年仪式的豪华。燕国公主到。公主远道而来，一路辛苦。劳陛下亲自出迎，别女惶恐。公主为两国修好，千里迢迢远嫁我卢征，此乃兹绥之幸，黎民之福。兹绥以此久敬公主，愿卢征与言结永久之好。谢陛下，愿言与卢征不再征战，结永久之好。这幅图上面是什么？啊，这个大概是一种祭祀吧。台子上的人应该就是仪式的祭品，所以赤裸上身，由旁边拿着笔的祭司在他身上写或者画一些符咒之类的。可是这个祭司手里拿的似乎不是笔吧？而且旁边有个人捧着盒子，放大一点。啊，果然这个是刀。这不是王妃出嫁的经过吗？仪式里怎么会有这种环节呢？而下面这一张，国王在这个祭品身上盖印，太奇怪了。单宁，4号带进屋里，除了氧化银还有别的什么吗？别的什么？没什么特别啊。氧化银已经结成了板块状，大概是氧化过程中和尸体总结。等等。板块状，对了，是血，伤口，银粉涂在伤口上，先和血肉组织形成了分子间的渗透，然后才被氧化的。啊？你看，如果抓一把沙子，撒在这滩水里，结果会怎样？沙子会吸水。对，因为水会渗透进沙子的颗粒之间，但并没有产生任何化学反应，这只是个物理过程。而用刀画出伤口，再在伤口上撒上细银粉的话，伤口里的血和部分组织就会渗透进银粉里。经过长时间的氧化，银被氧化成氧化银，而渗透进的血和组织因为不会和银有化学反应，所以保持着原有特性，和氧化银形成了板结状态。原来如此，那祭祀旁边拿着盒子的人就是负责撒银粉的。壁画下面好像有字啊，这组壁画每个部分都有名字，这一幅就叫银王婚书。银王婚书？难道是在祭品身上用刀刻出这个结婚仪式的证明文书，然后再在这些字上撒银粉？啊！而且，你能想象一个人活着忍受这样的仪式吗？不会吧？被当作祭品的人一般会在仪式之前被杀死吧？要不然因为过于疼痛而引发不必要的事情，会破坏仪式的。可这是真的。你看，1号墓室的铭文，这里写着：只有我们伟大的王曾经用他神圣的印章为活生生的银王婚书留下烙印。那不是跟千刀万剐一样？看来银王婚书应该是卢城国王在婚礼上一个重要的仪式，也许就是王向臣民证明自己权威的仪式。而别的王所盖下印章的婚书都应该是事先被杀死的，而兹绥的银王婚书却是活着的，所以银粉才会和大量的血液互相渗透，形成板结。
有什么差别吗？意义上大有不同。如果银王婚书是死人，那么他就只是个普通的效忠着王的人，而活生生的忍受这样残酷的仪式，你看这里，这个人就只是平躺在那里，没有任何捆绑和束缚，要这样熬过整个的仪式。定侯大人，您说什么？我要成为无主的婚书，我要活着看到陛下在我身上刻印。内侍监大人，内侍监大人，祭司大人何故如此激动啊？真是天佑无主，万民归心。定侯大人自愿为陛下婚书。什么？你说，定侯？是，定侯大人要以生生祭祀为无主之婚书。活生生，千刀万剐。慎宁，不早了，我要回去了。哎，快12点了，我送你出去打车吧。好。穿上，挺冷的。嗯。干什么？秦明，别这样，放开我！沈宁，我每次和你分别的时候，真的都很难受。别弄得好像生离死别一样。我们分手已经快1年了，不是吗？可是我从来没忘记过你，我一直……哎，怎么了？难道是……沈宁，你有没有想过，银王婚书除了祭品，还有其他什么身份？啊？是恋人，子虽不能公开的恋人。怎么会？你想想，沈宁。有什么人会为了别人，甘愿承受这样的酷刑？如果只是一般忠于王的臣子，也不会选择这样痛苦的过程，活着被那样。你是想说，这个银王婚书是为了能成为子虽死后的陪葬，才自愿成为活祭品的？没有这个必要吧？子虽是王，他完全可以把恋人的身份变成近臣，最后作为自己的陪葬，那婚书又何苦去忍受那样的酷刑？沈宁，你有没有想过，我们2个在参加对方的婚礼时，会是怎样的心情呢？汉仪，陛下，和几位大人议完事了。现在又没别人，我说过，别叫我陛下。是，子虽。怎么了？和严国的和谈不顺利？不是，我要和亲。你怎么知道？子虽你英俊年少，尚未婚配。我听说严国国君的长公主也不过双10年华，待字闺中。这是最好的办法，不是吗？可是你我……你看今天天气多好啊，我们出去跑马吧。跑马？嗯，我一定要跑在你前面。
好啊，汉义，你抢先下。你抢先，谁让你慢了？下。我要成为无主的婚书，我要活着看到陛下在我身上刻印。汉义，内侍监大人，您怎么今天有空到我府上？不是要为陛下准备大婚之礼吗？定侯大人，请您还是叫我汉义吧，就像小时候一样。我是看着你和陛下一起长大的，这么些年了，你们的事，老臣一直看在眼里。可惜你不是。是啊，可惜我不是女人，所以我没资格活着陪伴在她左右，我也没有资格死后与她一道地下长眠，所以我要成为她的婚书。可是汉义啊，你可是定侯，你知道婚书被葬入墓中乃是王的一个物件，没有随葬，没有。我知道，没有棺椁，没有随葬品，没有壁画和文字，甚至不会留下任何有关我这个人的记录。那你还我要那些虚礼做什么？我只想与他在地下相守，不再分离。汉义，你要做我的婚书？你当真？当真？你怎么能当婚书？而且还是活着受那剐刑？你生气了是不是？我知道我跟严氏订婚，让你生气，让你难过了。可是你也别用这种法子来吓唬我。这仪式是祖上传下，不可儿戏的。子遂，你知道我是认真的。生前我不能与你相伴，唯有死后与你同学了。我是王，我说让你跟我葬在一起就可以了。你为何要这样折磨你自己？还有我。子遂，你当我能眼睁睁看着你和那个女人成婚吗？我本无意折磨你，只是我无法面对在你成婚后那个锥心刺骨、凄凉怨愤的自己。我不想恨你。陛下，延国公主到了，请陛下亲自前往迎接。快去吧，子遂。仪式结后，你还会在我身上刻印，不是吗？那一刻，请你看着我。卢征王子遂今迎娶延长公主为妃，从此不离不弃，携手白头。
卢征与颜结为兄弟之邦，永固严战。李成，篆刻迎王婚书。素闻陛下英明神武，万民归心。如今陛下与颜女的婚书竟是鲜活，着实可敬可佩呀。陛下，怎么了？不，没什么。请陛下御印。汉义，汉义，汉义。直到最后这一刻，你还是我的，还是我。汉义，你知道吗？当你最后凝视我的这一刻，我已经把心交给了你带走。不只是为了死后成为陪葬与子虽相守，更是不愿看着恋人和别的女人成婚。银王婚书选择了成为活祭。当子虽在银王婚书身上盖印章的那一瞬间，必定会和他有眼神的交汇。那个时候，银王婚书想必是幸福的，最后的幸福。而子虽在那个时候，应该就是像银盒子上所写的：当你最后凝视我的那一刻，我已经把心交给你带走。到最后，几千年了吧？可是，就算是今天，你能把这样的一段历史作为正规的发掘记录，和大墓其他的历史发现一起公开发表，让世人知道吗？史前明，现如今和几千年前并没有什么不同，禁忌的还是禁忌。就算银王婚书的爱情有多么伟大和感人，同样和2000年前一样，不会得到认同，甚至不会被人知晓。等待1000年之后，银王婚书仍旧只能是没有身份的陪葬品，人们所认可的还是只有2号墓室的主人子虽的王妃，她才是合理合法的陪伴子虽直到死后世界的人。善女，衣服还给你，我走了。别管我多心痛，去找你的天空，风吹的梦，把我眼睛刺痛，让泪不停流动，这感觉真的难懂。哎，玉兰，你看了这一期《考古月刊》了吗？看了呀，怎么？沈前明教授以个人名义发表了篇文章呢。
银王婚书还真是挺感人的。那篇文章我看了，引起了不小的争议呢。虽然吧是挺可怜的，但他俩都是男人，本来就不该在一起嘛。男人又怎么了？王玉兰，平时没看出你这么老封建呀。其实我觉得这种事儿也没什么吧。伟大的爱情就是伟大，感人的东西就是感人啊。谁说的？你这是事不关己而已。你想想，要是你是那个王妃，你还会认同他们的爱情吗？哼，本来嘛，那个王妃也不过就是个政治筹码而已。就算没有银王婚书，她又能好到哪儿去？哎呀，主任，你也发表一下看法嘛。当时稷山大墓送检的物质鉴定都是你一个人做的吧？你怎么看？啊，这个啊，请进。哎，是沈教授啊，你来的正好，你能跟我们讲讲关于银王婚书的事儿吗？对呀，给我们讲讲吧。下次找机会吧，我今天找单主任有点事儿。小雪、玉兰，你们先出去吧。哦，好。我思考了很久，还是把银王婚书的故事公开了。看来有些事情不得不承认，你是对的。坐下说吧。即使是标榜着开明的这个现代社会，对于同性之间的感情，还是和2000年前一样，没办法完全接受。而我们，尽管可以不去体会那种爱不得、恨不得，又为世间所容不得，而选择成为活祭的痛苦。可是，实际上，因为家人，因为朋友，因为整个社会里有太多我们不愿去伤害的人，在某种意义上，我们也有着和银王婚书同样的痛苦。如果我们当初真的不顾一切的在一起，这个社会的伦理道德会把我们变成活祭品吧。但是珊妮，我是真的爱上了你，即使如今，我也依然爱你。前面没有勇气成为银王婚书的我们，就慢慢的去体会把心交给你带走的自虽的另一种漫长痛苦吧。熟悉的脸，一回首，仿佛穿越千年。记忆中，含笑凝望的眼，最狼狈，不过相顾无言。千年过，不能触碰的线，时间也不能改变。我们啊，为相遇，为分离，为再见，说过了太多的语言，挣扎过是现在，是从前，忘不了你的双眼。拼凑的铭文上只留下刻骨的思念，穿越千年，整个心给你带走同情而眠。我们啊，为相遇，为分离，为再见，说过了太多的语言，挣扎过是现在，是从前，忘不了你的双眼。这辈子也无法，也不能够携手共并肩与你相伴，就把心给你留下埋藏。